好，这边主要是讲载入方式的优化。那载入方式的优化非常多哦，图片尺寸，然后还有glib 压缩，还有像是request 数量，还有我想一下有哪些方式，这是比较常见的啦。图片尺寸glib 还有 request 数量，还有好，先随便讲几个。像我们在做网页的时候，其实还有网站位置，网站主机位置。好，我们在开一个网页的时候啊，会影响它的速度，原因非常多嘛。那其中比较主要的几个原因，就是像是图片尺寸太大。那图片尺寸太大的原因，有可能是图档位压缩。像是我们在用绘图软体的时候，它都可以选择说你要不要压缩。但是我不得不说，像是 Adobe 或者是Sketch 这类型的工具，它在压缩上面的幅度其实蛮低的，这里可以介绍一个图片压缩的工具哈，叫做天哪，我老了忘记叫什么名字，IMAGE。GE，然后这个，它是 Mac 版的。这个工具压缩还不错，然后它可以像一般绘图软体出来，它可以再压到20-50% 都不是问题。第一个就是图片尺寸，图档位压缩；第二个就是图片尺寸不对。那图片尺寸不对的意思就是，像如果我们这个网页啊，像是这张图片，它比如说是300 pixel，假设它是300，但是我给它的这张图片，我给它1200，就是它宽跟高呢大太多了。那像这样的话，图档其实也会大非常多。我们一般来说顶多给到2倍，不太可能会给到4倍。所以图片尺寸呢，你给到太大，这图档绝对会上升很多。然后另外呢，还有一个叫做 glib 压缩。那 glib 是后端才能做到一个压缩技术，所以但是它会很明显的影响前端的效能。像是很多框架它都会讲到说，它在 glib 压缩之后呢，它的图档会小多少，或者是它 library 会小多少，就是使用 glib 压缩。那现在蛮多，基本上所有的主要站点它都会使用 glib 压缩呢，来缩小它的网站空间哈。那 request 数量就是指说，像我们网站假设这样一张图就是一个 request， 背景图也是，然后包含我们的 JavaScript 包含我们的 CSS， 这些都是属于单一个一个的 request 的。所以 request 数量一多，你的网站自然就会比较慢。所以像是我们在做的时候，就会合并 CSS， 然后还有合并 JavaScript 这样的。然后当然还有一种就是使用图片的部分呢，可以使用这个图片主要是指 icon 哈，不是所有的图片都要合并。那 icon 的部分呢，可以使用我突然忘记名字了，那个网站图片小精灵叫什么？突然忘记它的名字了。我指的就是突然忘记名字了，不是，好，我真的忘记名字。它是可以把很多张图合并成同一张，
然后透过 CSS 去定它的位置。好，真的忘记名字了。Sprite， 我想起来，对 ，Sprite，SPRIT，在图片的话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做。那网站主机的话，就是影响网站主机的话呢，就是如果像我们在台湾嘛，你的主机在亚洲，自然而然会比较快。但是如果你的主机是选美洲的话，它就会比较慢。那这些呢，就是影响到网站我们的网站速度的主因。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怎么知道我们的网站速度到底有没有问題？这里就有一个工具，那这个呢是 Chrome 的一个 extension， 叫做 PageSpeed。PageSpeed， 好，这里。那它就会给你网站呢一些建议，该怎么样去修正。那像如果你装的话呢，分页就会多一个这个按钮，那按下去之后呢，它就会给一些建议。像是我先前有调过，但是最近没有再调，这就是懒惰的后果，就是分数只有40分。那在这个地方你就会看到说，我们的图片其实都是放在 CDN 上面，然后它就会讲到说，建议我将这些档案呢来做一些图片的压缩。这里都可以看到哈，这里有讲到压缩、调整图片大小，那这是主因啊。那接下来最佳化图片，这也是压缩哦。上面这个呢是我图档太大，但是它这个部分它压的会比较多一点点。我自己的话是希望它在手机上面比较清楚，所以我的图片是放大2倍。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图档压缩，这里都有写到。好，这里都有写到，就是这边有一些 JS 压的不够多 ，SVG 也压的不够多，它就会给一些建议。那这个呢，就是比较常见的检测你的优化的方式。那 Google 有提供另外一个叫做 Google 网站检测吗？这个是针对你的网站，行动网站，那他给的建议其实就会不太一样，但是这也是检测工具。这个的话会比较慢一点，它检测之后，它有些时候还要等报告，然后寄到你的信箱。挂掉了吗？好，那基本上就是这个了，但是它好像没有运作。哎，这个不是哎，是 Google 的吗？是啊，好，基本上就是这几个。2倍通常指行动版了。我们图档要放2倍，是因为我们的很多萤幕解析度现在是非常高，像是以手机一定是2倍以上，然后电脑的话，目前是 MacBook，它有一个叫 Retina Display 的一个技术，那这个都是2倍以上的显示器。那这些显示器下，如果说你的图档没有放到2倍，看起来就是糊掉的，所以才会建议说放到2倍以上。好，这一段有问题吗？我刚刚又抢到一个站点，等一下我传给大家看。这个也是测速度的，这个也是叫 PageSpeed。好，
那像这种Google 这种版本，它会帮你在不同装置下都打分数。像这个的话，这个其实好，我手机版比较好，哈，它的手机版给我打到95分，当然行动版桌面版只给我打到57分，这样子。好，那这个呢也传给这个已经传给大家，好，就让同学参考这几个站点的测试。